人，快把粥端吃下去吧。谢谢小春，谢谢小春。老夫人，你快吃吧，快吃，快吃吧。老夫人，好吃吗？好吃，好吃。原来是好吃呢。你儿媳在大厅上大吃大喝，这样虐待你老人家，我看不惯。亲爹，小心他听见，又要挨一顿多打。我不怕，可怜的老夫人，她是个死老妇，你要把她娶进门来，她把你手头钱财吃光用光扒光，把你到下等人死活。你受苦了。我是瞎了眼，如今懊悔都来不及了。来往西部是父老，对他不公来往只信他人来评理，相亲姑娘好啊，小春，你这个死老太婆，你尽管退来。你不要欺人太甚！老夫人，老夫人，老夫人，你这样，老夫人，你这死丫头七里八位，孩子，孩子嘞！娘子做啥？去拿鞭子来！我打死这个贱人！快打！老夫人，我打死你！打死你！你出气！不要！要造反了！母亲，母亲，你受苦了。见到娘心安家苦，我心也茫茫快路途。西单大起宫梦。上亲娘受折磨，母亲，走进茫茫心花湖，满望头上去过。妇女不孝下地狱，来当你俩的老婆婆，可怜嫂嫂受了苦啊！阿弥陀佛，真在乎大姑娘。哭什么？江山旁外小林夫妇，人不配做婆婆，万里风流香花舞，家中正经做尼姑。不识时日我来做，想你就有乐与歌，血口喷身上马我，恨死儿子爱头我，还不还来张永福，修书开为张春姑。不用叫了，张美奉陪。这个不是穷山路，当马说这是家母，是非二人不爱情，我就带走刘佩夫不让人阿爸，哎，得同穿一条裤，我要去过他老婆。
怎么了，母亲？天哪，母亲，让我去死！母亲，好了，母亲。我们去好的，大娘二娘两位好媳妇，丰收好年景，帮我个小婶婶回到娘家去，丈人咱们看了笑嘻嘻。快去啊！娘，我去接丈人去的。伯伯，厨房里等的小地盘，你去。好，娘，我去把咱母烧房子。是你自己趟去三五妹妹去。好媳妇，侬真想得周到。表嫂，那么你请我吃啥？你呀，回来带魔术糖接你去。都是小人的儿子媳妇。好，快走吧！伯伯，娘，两位妹妹，去回来呀！早去早回啊！要当心最好啊！小丫头，进去烧饭去啊！看他们拥有高楼爱家欢，想起那死里成家心也欢。为什么那边人来这边暖？想起了修书一子还三姨母，哎，他来了。啥人来了？大人，你来做啥？侬不要介意，有我啊。三夫，你来做啥？三姨母在场，随大人一拜。爸妈非要罢来，我们能来做啥？姨母，家中大事要由姨母商量。侬屋里娶亲出去，两桩大事，啥个辰光来等我商量过啊？非要来找我乡下人，找侬才子二哥商量去。姨母，三姨母，可怜我母亲被我歇娘的一病倒没亡。我老阿家病倒了。一死一报，是做是人。三姨母，亲娘陪我喜娘的小母，东吴人妻病在崖上，帮扶一用自私生不在烧饭子呀他烧焦米饭结果呀当铺外在泡饭当亲娘快得病家中想你的亲妹在笼中来救你姨母今生去总可娘亲佛呀表里看侬口里想，侬先回去告诉侬娘，等我再后就来。多谢姨母，多
谢姨母。我先走了，我走了。三五，我一直想打针来。私藏名声，我家丫头到这里，你把她让到哪里去了？什么丫头？我没有看见，没看见就是你们说什么？哎呀，就是在哪里？喏，在这里。来，放开！来，不许你欺负三女！你是什么人？你不审审我，我审审你，张老虎！既是老夫就要吃人，去你妈！走！走！去你我走！不要！放开！放开！娘子，这些东西都是让你阿爸喜欢的。咦？哎！啊！你这个死老太婆，滚回磨坊去！母亲，你不要害怕。你这泼妇吃阿婆婆天理好在啊！你也过得一样了。哪里来个乡下老太婆，好大的胆子！老虎追过，还要屁股的看看吃用来，呆子死头哥，来人去拿鞭子来！娘子，他是三姨母，快去！啊！什么三姨师傅？叫这个乡下老太婆看看我的厉害！娘子，来了，鞭子来了！我要打死你这个老太婆！哼！两只畜生，眼睛粗黑，看不清啥我是啥人。骂侬儿人小畜生，娶了老婆对了娘，虚华针头一包草，没头没脑没天涯亮。骂侬其人没教啊呀，黑心黑肺黑肚肠，无法无天吃老虎娘，对婆婆子魔王。今朝还在我的手啊，看侬真敢再唱啊光，看着我出声痛，出声，你不要凶，我回娘家去，叫我弟弟来，叫张云富来，我等着。娘子，我们快跑吧，快跑吧！儿子不要紧，哎。我叫弟弟来教训他们。喂，你们可是二人去过？我是二人，他叫曲姑。你们外人明了，到远衙里追一趟。哎呀，我们没办法。哎呀，冤枉子，冤枉！大
人完拿到。好，我先要为民伸冤，永保真。母亲，母亲，母亲，不好了！二人去顾问生命，暗杀进衙门去了。母亲，二人，儿啊！哈，这两个孽种，活该！侬快点噻！大人，你到衙门去打听打听，究竟两个畜生玩啥命案？哦，是是。哎，我认得你二大人。是啊是啊。袁太爷叫你到衙门去一趟。啊，我没有办法，我没有办法呀。你没有办法，怕什么？走。是是，走。走。是。我把那二人去过出山门，二人死不承认杀小臣，恰闻称积极陪送无踪影。须得到，算他进来。是。圣约安大人及父母官大礼参拜。安小姐，可知本官为何率你吗？这可是为屈顾二人办生命有哦。哼，问你自己所作所为，你可知谁吗？哎呀，大人呐！生源读书自理人，规矩崇报啥事也非。须得是为自理你，先要问你可求情。去年中秋在大理，生日三五是我去。你去啥与去过比？哪个高来哪个低？去过妇女不孝顺，乃比我三五应得呀去。花期言得这可惜，本官表彰魔女衣，算他敬仰问将心。啥不便登门拜访你言情。星空偏离去，当时觉得何离离。本官问你为何不答？禀大人，三夫他已不在家中了。哼，他到哪里去了？哎呀，大人啊，三夫并无过错，只因不明不白之事，我被必先许死，将他许了。什么不明不白之事？
烈烈告他是人男之人了。难道他没有变吧？他是曾与宝丽寄生，基的象征又有何在？不见寄生本人难分真假。你到本官是谁？我就是沈寄生啊！原来是九弟呀！谁是你的九弟？大人，多少年来，我姐姐在你家中吃尽辛苦，受尽委屈，她生人义我，金莲随着，严明基地，几日却说，她虽冤枉，无端虽说，你明知可逆，却不辩驳，你好心过，休了我的姐姐，真正的可恶！本官愿你3天之内交出我的姐姐，还则罢了；啥是交不出我的姐姐，哼哼，本官饶不了你！丁大人竟有沈家城民女赠书一封，送他出去。是，走。原来是此。来呀，在，快去送那杀人真凶张永福。是。审他冤枉案是有2名作证。明女沈三夫身上，沈三夫是我姐姐的笔迹，是我姐姐的笔迹，姐姐。请问这里有一位沈三夫？真是大人，请。是你，姐姐。弟弟，你为亲娘争气，骨肉出山了。小弟出身名门，多亏姐姐指点，姐姐随小弟大力传拜。弟弟，上一幕是我救命恩人，你要拜见众位兄嫂妹子。多谢众位兄嫂妹子。不管当，不管当，请姐姐署上，随我上轿为雅。多亏老妹子3日3步，今朝我亲自接她回去。好，呀，已经呼叫来了。是啥人的轿子了？好啊，这下子我老太婆里又等你闹来，你们慢慢走，我先回去看看啊。三五，母亲，你回来了。哎，喏，三母大人，哎，因为他也是三五亲兄弟呀，哎，真好。三母大恩大德，随身人几生100。我老太婆不敢当，
姐姐你谁接他为衙？他在内房梳妆啊。好，侬走走，我进去看看。三五，三姨母，你回来了。哎。大姨母，你们也来了。哎呀，大娘二娘，今日喜气临门，我来迎接夜喜。母亲，这位袁太爷就是我娘子的弟弟呀。哦，正好，我们是亲戚一家。哼，说在我的姐姐，我也亲戚一家。我的姐姐与你们何关啊？弟弟，姐姐小弟无你上轿。不，我的娘子，你需要阻拦。娘子，我那演得的好娘子莫怪娘子生冤人，被人杀事不该扬言，几里今生真人了，负对梦愿受敲声，实乃违抗娘亲命，三通喜气来分分。今人真知道谁是心意红，凝聚的一起上轿做家门。娘子上去谁打心名字可你不改变，谁人那怪我是何生？修书还在难消恨，你是江中里平心生，环境经济好不起，花在小弟中意。决定去买媳妇好媳妇好。莫怨儿郎呀怨我，我不是做糊涂人，不该干脆演媳妇，迎郎实实是伤神，梦你心中来送他一口鸡汤千万斤，进不进为夫义，且下着手拾衣衫陪我饮，有气还得一里香，二家花木真
大，手机下就是头恨不拉走，收拾衣裳是我妹，好从我旁当鸳鸯。老发不道理，你要说谁白观音？姐姐，不要去理他们，我们走。哎，娘子，嫂嫂，嫂嫂，可怜可怜我们吧。姐姐，将你们送回释放，还来做人。嫂嫂，是我们害了你。三姨母，那两个我车上，拿来做啥？跟我来。求三姨母劝嫂嫂与姑姑好，回去吧。老妹子，我求你啦！求你大发慈悲。三姨母，三姨母，这儿向你跪下了，你去求你们吧。三姨母亲，三母，我个好阿奴啊！三母阿奴小小气，骂我个张老面皮。听我叫兄老姐姐，侬不该门行的破来鸟的去。只要媳妇品德好，哪能门第高有低？做婆婆总要爱媳妇，真把凤凰来当草鸡。得真是他大小姐，年轻丧夫当女人，我倒有点可怜你，青灯孤到变心里，一个怨气恨三五，何苦出山好夫妻？大人都是懂道理，要跟亲娘分是非。这大小人好名气，哪可轻抛遭空气？杀气再对我报备，3块河水上是非。老干没有说错的，没往事在困死啊你。俺娘的上下和睦家里人，敬老爱幼自家媳，一家人亲亲热热亲到底，哪怕做皇帝，哪怕做皇帝呀，也没有这种个好风气。从今以后，我一定像爱亲生女儿一样爱媳妇。三姨母，你让我带她回去，一定爱护娘子啊！慢慢叫，让三五先跟寄生为呀。啊，三姨母，让他们晚来几天团聚几天，你们再带轿子去接三五，先到娘家，又到婆家，不好吗？好，娘子再多3天，再多3天啊！你呀。